太惨了，这修车修的，一大早跑过来，然后人家说钥匙给他们，中午再来取。然后我说我到旁边游个泳吧，我看有个游泳馆，一直挺想去的。然后这游的真累呀，游了一上午，游了3公里，天哪，太累了。然后出来就下雨，冒着雨走回来。本来就忘带毛巾，完了，这个头就是湿的，好不容易吹干了，现在出来又湿了，难搞。修了个，他家也是弄了个蘑菇钉，不知道跟别家有啥区别，别家都整不了，就他家能整，费用也高，整了43块多。能整就行了，下周还得跑长途呢。哎呦我去，这修车的就开这小道还得给我调上座。